礼拜就要开始，请大家闭眼心。123。兄弟姊妹，大家平安。上帝听伫咱的内面，互咱今仔日会当倒来到伫主的圣殿来敬拜伊。阿门。今仔日是一个特别的日子，因为咱的培育学校培育学校有真侪学生今仔日要毕业，伫第2场的时阵，所以咱为着安尼来感谢咱的主。互咱会当透过咱的培育学校有系统的训练，互因真做咱的同工，所以这是咱特地来感谢主的。当你备办好未？咱要来敬拜咱的主，阿门。哈利路亚！我需要邀请咱每一位来起立。大比伊捌安尼讲过，讲。伊一天要7摆来俄勒主耶和华7摆。今仔日即摆俄勒是你的第几摆？今仔日的第几摆？哇，第1摆。所以咱会当敬拜，会当俄勒上帝，这就是上帝拣选咱，互咱特别的福气。所以咱会当唱歌，咱就大声唱歌；会当举手，咱就举手。因为上帝赏赐咱的躯体，为着的。就是要来荣耀伊，要来俄勒伊，阿门吗？阿门。哈利路亚！所以咱备办咱的心，这个时阵，牧师邀请咱举起咱的双手，咱欢迎邀请圣神来做工伫咱的内面，互咱知咱的敬拜意义是啥物，互咱知咱来到伫上帝圣殿，咱要加做伊活的器具，来互上帝用，就是透过敬拜，哈利路亚！咱做伙来讲，圣神，我邀请你。圣神，我邀请你。圣神，我较无你。圣神，我较无你。圣神，我欢迎你。圣神，我欢迎你。哈利路亚，哈利路亚。有特别久的时间，你继续伫你的心甲圣神来对话，来讲话。只是来用主教是咱的祈祷文，咱三甲来祈祷讲，来请。我伫天的父，愿你的名圣，你的国临到，你的旨意成，伫地里亲像伫天里。阮的日子今仔日互阮，赦免阮的辜负，亲像阮也赦免辜负阮的人，无得带阮入地市，就救阮脱离迄个歹的。因为国、权、能、荣光，拢是你所有，代代无尽。阿门，阿门。咱要用咱的嘴，用咱的手来讹乐咱的上帝。阿门吗？用咱的吉他透过跳舞来讹乐咱的上帝。所以大声，咱用咱的破声，将荣光归入咱的上帝。哈利路亚！上帝，你是大地讹乐的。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咱的主耶稣是荣耀的君王，你们爱拍开，荣耀对你降落来，咱做伙来互乐伊。Yeah.
主耶稣伫咱的性命，咱就无忧愁，咱袂孤单。主耶稣将咱当作宝贝，咱用这首诗歌来学落伊。主的恩典时时刻刻拢甲咱三个伫的，对透早到暗暝，这是咱用这首诗歌来学落伊。卡
伙来唱，这是咱对上帝的信心。哈利路亚。对头早到暗暝，你的声音无线，亲爱主，我要起声阮对你。咱的幸福小组已经要来结束，咱嘛相信伫这个幸福小组的过程。上帝的圣神要做工伫这个新朋友的心内面，阿免吗？阿免。所以这个时阵，我要邀请每一个兄弟姊妹，咱做伙举起咱的正手，咱要替这个新朋友搁一摆来祈祷。咱相信圣神要更新因的性命，要复兴因的人生，阿免吗？阿免。我画到三，咱就做伙来为这个新朋友因的性命来会当来接受这个耶稣基督，成做因性命的主来祈祷。我画到三，咱就做伙大声来为因祈祷。1、2、3，哈利路亚，哈利路亚！主啊，阮将这新朋友交托伫你的手中。主啊，阮相信你对因的性命有你的计划。我嘛相信，主啊，你听每一个这的灵魂。主啊，我嘛相信你会互因搁一摆透过幸福小组，互因搁一摆经历着耶稣你的疼伫因的心中。主啊，我嘛相信圣神你要来帮助因，你拍开因的心，互因会当搁一摆愿意来接受耶稣基督，你成做因生命的主宰。主啊，我嘛相信，当我为因祈祷，甚至为因提名来祈祷的时阵，主啊，你要开始做工伫因的生命中间。我嘛搁较相信，主啊，这所有的新朋友接受着你的耶稣你的疼，我就相信，主啊，你的疼要来改变因的生命，要来互因搁较知影，你伫因的生命中，你要所要手术，互因的稳定甲祝福是遐尔啊大。主啊，阮感谢你，求你来祝福这兄弟姊妹，主啊，感谢你。咱举起咱的双手，咱搁一摆用这条诗歌来敬拜。对头早到暗暝，对空也到山岭，亲爱主，我要称颂你的名。对头早到暗暝，你的声音无线，亲爱主，我要起声阮对你，我的主。哈利路亚！咱爱咱的主，咱嘛要一生跟对耶稣，阿们吗？阿们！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兄弟姊妹，请坐。
即时要来共读圣经，记载伫地图书第2章11节到15节。训练咱弃杀无敬虔的生活，甲俗世的欲望，伫现今的时代过守纪、正直、甲敬虔的生活。听候迄个充满福气的愿望，就是至尊的上帝以及咱的救主耶稣基督荣耀的显现。基督为着咱献家己，是要救赎咱脱离一切的罪恶。互咱真侪伊纯洁的子民归属伊，热心做好事。这个事你着讲，着劝勉，充分运用即权即笔人，毋通互人看轻。圣经读到这，即是要请周牧师讲道。讲道的题目是基督徒的生活甲愿望，基督徒的生活甲愿望。所听的弟兄们，大家平安，真欢喜，咱会早起伫遮会当做伙，透过咱的乐团诗班因伫昨昏好好的准备，其实是准备几礼拜吼，家己伫厝拢爱准备遮诗歌，爱训练了好势了。昨昏下晡咱拢习惯3点到5点，咱的乐团伫遮做准备，嘛为着今仔日下礼拜，甲兄弟姊妹的准备。阮拢献上一个祈祷，我相信这是上帝所欢喜的时刻，嘛，互咱伫遮会见面，更较看见上帝荣耀显现伫咱中间。阿门。甲隔壁讲，看着你真好。是，咱做伙来调见咱的上帝吼。感谢主互咱伫即搭遮相信上帝的话语，就要成做咱极大的一个帮助。咱举起咱的正手，咱做伙来宣告来。圣经是我生命的宝藏，人生的灯塔，快乐的源头。我宣告，我信心百倍，满，我有属天价值，活出美妙。阿门，阿门。是咱是有信心的人，咱到主面前，咱知影，咱是归属伫伊的。感谢主，互咱会早起透过提到书，咱做伙要来思考这个题目。基督徒的生活甲愿望在伫哪里？咱讲教会，其实咱拢常常在讲一句代志，讲教会是有机体，是有机体。那教会是有机体，意思讲咱教会毋是一个真水的礼拜堂尔定，嘛毋是亲像有的礼拜堂是几百年以上的掠迄个做荣耀，毋是安尼尔定，佫较重要，教会是一个有机体。就是一个有组织、有生命力的教会嘛，透过有机体，互咱知影，咱的教会是会成长的，是会传承的。阿门。所以，咱的教会是有机体，伫甲咱表达，讲咱是归属耶稣基督的。所以，伫希伯来文叫做教会叫做 ecclesia， 咱做伙来讲看卖好无？来 ecclesia， 毋是会死哦，安尼较好记吼 ，ecclesia 吼。这就是两个字，所以就是讲出来的意思吼。卡里奥是呼召吼。ecclesia 就是在表达讲一群受呼召出来。受什么人呼召？关键对无？真侪咱看见这个团体，因有一个共同的兴趣，是共同的愿望，因就受到这个的呼召，参与伫迄个中间。无论是拍球运动爬山，有无真济嘛吼？总是教会竟然讲是一群受呼召出来，安尼迄个关键就是什么人呼召咱？这个是真关键的一件代志。所以咱知影，教会既然是属上帝，是上帝呼召咱，是因为耶稣基督的救恩伊的疼，互咱感受到咱的生命需要伊的充满。那安尼，咱就知影。教会有教会，咱属天的一个，咱叫做基因 DNA， 嘛有属天的价值，这个甲社会无共款的，佫较重要，咱嘛深信，咱会当享受迄个永远的福气，也是咱在讲的永活哇，这是伫咱伫基督内面，基督是教会的头，
教会是基督的身躯，咱是肢体，正做一个合一的身躯，所会当看见的。更较重要，教会的存在的一个目的，咱就知影，就是要执行耶稣基督所吩咐咱的使命，互咱知影，咱会当代替传承的。阿门。所以咱伫即搭遮特别感谢主，前礼拜咱有18个新加入伫咱永光教会，咱就期待上帝帮助因，互因对于咱的教会，因为咱活出来的使命，互因感受到会得上帝的呼召，是对上帝来的，即个呼召对上帝来的，互因伫遮的使命会当有真好的一个改变。所以基督徒，咱应该相信，咱拢是分享福音的人。阿门。你甲隔壁讲，我是分享福音的人来。是，感谢主。咱今仔读的提多书，嘛是咱读经的进度吼。提多书是保罗第一次伫罗马关押了后受讨棒的时阵，伫迄搭遐知影需要鼓励伊的即个伊的徒弟提多所以来写的一封信吼。真特别，提多甲提摩太的册是真特别的吼，因为提多较早写，差不多差要10档左右吧，吼。总是提多的即个内容，甲提摩太前书的内容有真侪相共，毋过提多书较短对无？所以咱就会当来了解讲，是保罗在劝勉军队伊的人，诚做伊的学生的来建立教会。伊不但互伊有即个看见使命，佮较会晓伫需要的时阵写批来鼓励伊的同工，会当伫教会建立上帝所欢喜的一个教会。所以咱对即大家会当真清楚了解，提多原来就伫军队保罗服侍的过程内面伫哥林多的教会有诚做一个真好的帮助。为什么特别提这个呢？因为当时咱若看伫哥林多的册内面，保罗的书信，咱就会当看见哥林多是一个互保罗足头壳疼的一个教会。哇，足侪问题，足侪混乱。保罗伫遐写批内面，严核来伫教导因咯。咱对哥林多就会当看见，总是感谢主，因为有一个真好的助手，就是提多来帮助哥林多的教会伫建立的过程，会当真正照着上帝的心意来进行。这咱是会当看见。然后到伫保罗出家了后，经过克里特岛的时阵，伊伫迄搭遐嘛开始传福音。总是克里特岛嘛是一个足头疼的一个所在吼。后来保罗伊佫有伊家己的任务，所以伊就将提多留伫迄个所在。阮去到克里特岛的时阵感觉讲哇，这个所在是要有偌济人会传福音，会当听福音哦。毋过咱有迄个感动，保罗看着人，就有福音的使命伫人的身上。所以后来咱看保罗将提多留伫克里特岛吼，所以圣经甲咱讲克里特人是常常讲白贼的，是野兽，是安那。好，不要紧吼，咱无受影响感谢主。所以咱就知影，提多伫克里特的所在伊爱付出真济的心血，嘛会当透过安尼，咱看见提多是一个真有耐性的人伊有伊属灵的特质，所以保罗真重用伊哦。保罗然后伫这个书信内面，咱就会当看见保罗教示伊着安怎来建立教会的组织，要安怎选长老诚做教会的监督，来帮助教会会当得到一个真好的一个管理的进行。伊嘛是安尼来教导伊，着爱用真理来面对，因为伫克里特的这个所在有真侪无共款的族群
每一个族群拢有因的特点，嘛有因的需要改进、努力的一个进步。所以保罗就透过伊家己的经历来教导来提醒、提导吼。所以咱伫今仔日的经文，咱就会当看见伫这第2章内面，咱就会当清楚伊针对提导伫牧养的顶面，怎样会当来下上帝的心意来进行有真好的一个教导。所以感谢主，保罗伫咱今仔日经文内面有真清楚甲咱讲，基督徒的生活是啥？是啥物？基督徒的愿望在伫哪里？互咱会当真清楚了解。咱来到主的面前的，咱不但甲今生的事物交托伫咱的上帝的手中，咱嘛伫将来迄个愿望，迄个为着咱备办迄个永远上帝的国度内面，咱嘛知影上帝有着为咱备办。阿门。所以咱免怀疑，咱基督徒是有愿望的。阿门。是，咱基督徒是有愿望的。昨一早起。本来还阁有一个会继续爱开，总是有一个感动，就是昨日早起爱留落来做准备，总是昨日早起就接到一通电话，我相信真侪兄弟姊妹拢知影，咱少年的法国的音乐家咱的小鱼上帝敬调伊转去互咱心触唔甘吼，所以规工拢在想前年去英国看伊伫遐的生活，看伊为着上帝国在努力打拼，因带人来信主。伊伫迄搭遐会当讲，亲像福音的种子伫遐，上帝互伊透过真特别19岁就离开台湾，去到法国，哇！然后伊上帝互伊一路真顺利，会当伫 BBC 内面，伫法国拢得到真大的肯定。嘛真特别，佮回想倒来，上帝引带伊伫即届巡回演出，拄啊伫台湾有一个伊嘛邀请阮去看伊的演出，然后去到伫日本，伊按算伫日本了，要倒来咱教会，阮有约伊讲伊倒来爱来做见证，上帝互伊伫这胸腺癌这个部分伊是安怎靠祈祷来赢过，每一届听。伊毋是紧食药伊是先跪咧祈祷。这是咱有信仰的青年，总是上帝互伊伫真困的所在，就互伊转去就是伫昨日早起，阮的心规工拢在讲上帝啊，上帝啊，总是真清楚，伊是转去打了，所以牧师加在讲道篇早就写了，若无早无法度去写无法度去写，总是基督徒的咱就是安尼，37、38岁，现在伫世界互人肯定的一个音乐家，是咱的查某囝，总是上帝互伊去到伫迄个荣耀的所在，伊按照上帝按照伊的所求来成就这条的道路，所以咱有缘存着感恩的心来感谢主所以咱求上帝帮咱，嘛透过安尼的这个过程互咱更较知影讲是伫这个信仰内面，咱有轻调，咱对着病痛、对着死亡，咱就无啥物大的惊吓，因为咱知咱拢交伫主的手中。阿门。所以求上帝互咱会当就这段经文，咱有缘会当彼此来鼓励。保罗讲，因为上帝救正人的恩典已经显明出来。哇，这是真特别的！伫上帝创世进前就已经计划这个对人类，伊知影人会败坏，伊了解，因为伊知影这是伊创造的，所以伊就早就准备了这个拯救的道路。总是伫旧约人无法度了解，伫人类的历史内面，常常人无法度去体会，因为这个救赎的计划，亲像温床伫这个人类的历史的中间，这是保罗真清楚，互咱知影，这个是上帝互咱透过耶稣基督，也透过保罗伊深深的体会，就将这个奥妙来讲出来
讲只有上帝为照我所传的福音，甲所讲的耶稣基督，并照着古早稳重无言语的奥秘，坚固恁的心。是求上帝帮助，嘛，互咱知影，真侪人还阁毋捌体会了解这个福音，因为呢，基督徒啊，恁拢是空思妄想的，总是咱知影这个奥妙，若毋是上帝透过圣神启示，互因了解，无人会当体会。无人讲什么信就会当得到救恩，因感觉这个对价关系是错误的，是无可能的。总是咱感谢主，上帝透过圣神帮助咱，也透过上帝话语启发咱，坚固咱的信心。所以，这个奥妙，对今仔日到已经显明出来，并且是照着用永活上帝的命令，也照着正先知的册来指示，互万国万民了解的，互咱会当信服真理，来得到这个救恩。阿门。所以对咱来讲，即马咱是真清楚的，咱真了解这个奥妙，就是咱是借着上帝的听囝耶稣基督的保护来得到救赎的，罪过得到赦免，嘛是照着伊丰盛的恩典。所以既然讲是恩典是白白得到的，咱就知影，当咱信就要得到信，因信称义的真理，就活伫咱基督徒每一个的生活中间。阿门。所以，若是透过安尼，咱就知影，保罗一家就真清楚，甲提到讲，嘛甲教会信徒讲，这个目的是什么？就是要教示咱除去遐无敬虔的心、俗世的情欲，伫现今自守、公义、敬虔来度日。哇！保罗真简单来讲这句话，总是伫这句话，亲像互咱真清楚了解。伫消极的部分，咱就安那除去迄个无敬虔的，对上帝的怀疑，迄个对礼拜的冷淡，对参与上帝的话语的了解，伫小组内面，伫读圣经，伫祈祷内面，咱可能会较笨蛋，咱就爱除去这个。不但安尼，嘛就爱除去俗世这的情欲。那毋是对上帝来的，咱拢知影，对咱的性命拢是伫毁坏咱。若是安尼，咱就求上帝帮助。对今世，咱就爱家己好好自守，对无？行公义的事、正直的事、敬虔来度日。兄弟姊妹，这就是基督徒咱得到上帝欢喜的生活，甲咱基本需要的一个态度。这咱拢真清楚了解。那求上帝帮助咱，伫生活内面，咱好好在意上帝的律例，在意上帝的教示。就会帮助咱更较活伫上帝所欢喜的生活内面。所以，咱是基督徒，我是基督徒，我过分别罪性的生活。阿门。是，咱会当来宣告啊，阿门。吼，我是基督徒，我过分别罪性的生活。来，预备来，我是基督徒，我过分别罪性的生活。是，这是咱爱互相提醒，嘛爱家己常常提醒的一件代志吼。所以，感谢主，咱伫6月这18位的新人来到伫咱的中间，咱知影，毋是真简单，就是透过一个礼仪、圣礼典，透过甲因行洗礼，因就会当完全改变咯，毋是哦，更较重要，互因真清楚，因已经归入伫耶稣基督，因是牧师是奉耶稣基督的名来甲因洗礼。互因归伫爸囝圣神，这是咱所了解。更较重要，因着爱暂停过去迄个天半因的，暂停过去，甚至感觉迄是因掠做荣耀的事，总是当重新来看俗世的价值甲属天的价值，迄款会无共款的时阵，咱就求上帝帮助，互因真正会当过一个新的生活，进入伫基督徒生活的一个模式内面。阿门。这个模式最简单，就是互咱真清楚，基督为着咱已经为着咱舍弃伊的性命，要救赎咱脱离一切的罪恶，佮清起咱得做家己的子民。所以咱得爱热心做好事。兄弟姊妹，这是保罗对提多，嘛是对咱众兄弟姊妹所讲的。我相信咱真了解，因为当咱愈体会
耶稣基督会疼会长我关心的时阵，你去感觉这个恩典，上帝临在伫我，嘛要伫我的家庭，我相信咱就更较会当活出学习基督的模样，活出基督徒上帝所欢喜的生活。那安尼对做好事这件代志，咱就真做真自然，毋是必要求，是因为咱有领受丰盛的疼，咱就会当分享基督的疼，伫咱的生活，伫咱的厝边隔壁内面。阿门。所以这拢是咱会当的。愿上帝帮助咱鼓励，特别咱看见这新的用工人伫咱的小组，伫咱的聚会中间的时阵，望咱鼓励因热心伫主日的礼拜参与伫小组，常常的祈祷凡事感谢，这拢会当帮助因，互因真紧进入伫基督徒真实的生活内面。这对因来讲是一个极大的祝福。阿门。就亲像咱，拢活伫这款的内面，基督的生活内面，咱俩正做基督徒最第一，这就是你我所会当来分享的一件代志吼。所以我是喜乐满溢的一个基督徒，你阿门吗？阿门，感谢主吼。第二，咱看咱的基督徒有超过咱所想象的5万哦，所以听候迄个所5万的福，并听候至高的上帝，甲咱的救主耶稣基督的荣耀的显现。是这个伫这个经文的进前，伊有讲到哦，伫今世哦，意思讲咱真清楚，今世表示讲伫现今的这个时段。在世的这个时段是暂时的，有今世就有来世嘛，吼！迄个来世永远的5万，确实咱所5万的吼。所以兄弟姊妹，所以伊在讲等待这句话，嘛表达基督徒咱无受今生所限制掉的，吼！今生有真济人看这是上重要的，总是咱未受到这个束缚。忽略了，伫咱的生命内面，更较重要，迄个有5万有意义的事，就是伫耶稣基督内面，咱的上帝为着咱备办的。这是你我正对基督徒的生活内面，咱掠最要紧的事。所以，咱会晓去分别，会晓去了解，会晓去体会。所以，若是安尼，我就感谢主。比如讲，咱的青少年，哇，因拜六聚会，真侪学生拢是拜六在补习，对无？总是有一寡家长，也是学生，伊本身会感觉讲，这个时间是爱分别做成的，所以家长主动就甲学生讲，即个青少年讲，拜六你着好好去聚会，吼，这个补习的代志，拜六你唔免去，你拜日嘛唔免，吼，这款的家长就真清楚，人生的价值观真正的关键在哪里？嘛有学生伊家己自发式，甲家长讲呢，讲爸爸妈妈，我这个聚会对我来讲很重要，因为会当调整我的这个压力。哇，安尼有好无？哇，会当互我调整压力，互我会当甲转来对焦伫上帝，伫人生上介重要的焦点内面。家长听会落去，所以就安尼有好的安排。总是嘛有家长听袂落去，对无？吼，讲感觉你即马。读册第一，敢是读册第一吗？人生敢是读册第一吗？人生敢是读册来注定所有一切吗？我想咱拢知影答案是啥物。所以听候在甲咱讲是，咱无受到今世即一般人的价值观所诱惑、所剥削掉的，咱就爱伫基督内面真清楚，咱的一生上帝予咱的是啥物。所以听候佮较表达是啥物？有更较好、更较丰盛、更较美妙的前途头前，伫咱的头前为着咱备办的。所以这是基督徒咱所面对人生的生老病死这个过程内面，咱之所以会当勇敢来面对，那是伫咱的心内面，咱知影咱有永活的活命。阿门。所以圣经。安尼甲咱讲，人子要伫伊的爸的荣耀内面，甲正车赛降临。伫迄个时阵，伊要照各人的行为来报应各人。兄弟姊妹，这是耶稣甲咱讲的，嘛，互咱知影是
咱伫伊个内面是有愿望的，也要照着咱个人来报应咱个人。所以保罗就甲咱讲，操练身躯，利益较少，独独敬虔，凡事拢有因利益，因为伫今生来世拢有即个应允为着咱备办。是，若是安尼，咱就求上帝帮助，特别咱遮个年长的兄弟姊妹，可能伫年久月深了，即个机械拢爱去维修一下我嘛去维修对无你看我维修了，安尼有好无？哇，更加赞所以我相信，这拢是一个过程。伫迄个过程，你用什么态度来面对？我的主治医生看到我3礼拜了后就会当徛伫讲台来服侍。伊看到一个惊一跳伊讲牧师，我讲实在甲你讲，真侪人开即个刀了，伊就感觉讲伊的人生是差不多乌有去就差不多到遮要准备要入去倒啊。毋过伊看我是入去更较荣耀的生命内面，伊感觉讲赞，兄弟姊妹，这个医生还未死咧，我搁在努力。我相信伊后礼拜，我去北京教会的聚会，伊搁会去，我要鼓励伊。看到我，伊就知影我的内面，迄个是伊通瓦克的，因为我就是瓦克伊。阿门。所以感谢主，所以愿上帝帮助咱，互咱有即个永活的一个价值观来帮助咱。这是你我伫生命内面，拢一定爱面对的一个议题。若是安尼，你我既然有即个福分，就求上帝帮助，互咱伫遮会当搁较来了解，嘛深深来把握。所以咱看保罗甲提到讲，这个事你得爱讲互清楚，你得爱教示人、劝勉人，用各样的权柄，甚至爱指责人，毋通互人轻看你咱看一个老师在教导伊的学生然后这个学生就照着这个真理来行的时阵，就成做一个影响力。感谢主今仔日我有看到我的老师坐伫遐所以感谢主我的老师一直拜四董俊南牧师拜四要等去美国所以伊今仔日互我会当看到伊所以感谢主，因为有即款的老师我这个学生较有荣耀对无愿上帝帮助因的出入拢得到上帝的看顾平安。感谢主，愿上帝帮助咱永光教会是归属耶稣基督的，所以咱真清楚，保罗在建立教会传扬福音的过程，伊真正全力以赴伊真正是全力以赴，所以咱伫教会，咱就会当有一个真好的典范，通好来学习。是，咱感谢主，过去咱的教会一直伫遮个中间，会当看见咱透过领袖培育学校，透过咱的细胞小组互咱兄弟姊妹过敬虔的生活充满对信仰来的活力，而且伫咱的祈祷内面有新约基督甲咱同在，互咱会当成做好的见证。这就是咱永光人的 DNA 对无？所以今仔日咱看，咱伫第二堂有第18届的毕业生第18届艺术就是几档？咱教会第几档推动出来？咱一年是2届啦，所以咱就了解，安尼就是第9届毕业。总是这是经过年半的对无？意思讲即马阁有21届在进行意思讲咱已经用10年咱的这个培育的学校真侪同工因感觉讲，因若当个转来上这个课，因感觉阁有新的领受，因为牧师有新的看见，有新的领受，因感觉讲，愈听就愈清楚这个真理的奥妙，嘛会当真正去经历这个真理，然后因就会当成做领袖来影响人，来帮助人。所以咱所有兄弟姊妹真做同工的，拢有经历到这个，对无？透过这个培育学校互咱伫主的内面，更较知影这个福音的可贵
会当甲伊分享出来。所以愿上帝帮助咱，互咱真清楚，咱继续在写英公的历史的新页。阿们。对，咱继续在写英公历史新的一页哦。所以你我拢会当参与伫这个中间。愿上帝互咱会当看见吼这个核心，这个重要性伫哪了？讲有一个破病真的一个老人吼医生的判断感觉讲时间差不多啊啦吼就感觉讲安尼伊的病情应该袂当甲稳重，病人嘛有了解病情的一个管理嘛吼哇，所以伊就甲讲阿伯你知影你的身躯安怎吼？哇嘿我甲你讲吼你即马吼你的病情应该是真严重啊啦吼所以你即马想要食啥，你拢会当食吼你厝里人甲你禁止要食啥，你即马就甲讲，我即马拢会当食，医生讲的吼你即马若搁要看啥物人吼，你拢爱勇敢甲厝里人讲，你搁要看啥物人哦，安尼好无？哇即个阿伯就讲好啦好啦我你要看啥物人？你搁最想要看是看啥物人？伊讲我搁要看另外一个医生啦。伊讲因为这个医生甲伊判死刑对无吼？伊讲我搁有5万个吼，所以我要看另外一个医生。当然这是笑亏啦吼总是无论安怎，咱看咱面临是性命迄个关键的时刻，即使咱若会当坚持有一份的信心、勇气甲5万，我感觉这是咱值得咱肯定的一件代志。人上惊就是绝望嘛，对无？人若无5万，未知迄个未来，迄个是真恐怖的一件代志。咱若礼拜煞，唔知影要转去厝，要对一条路，安尼你就爱来找牧师，对无？最少牧师开车会当甲你载转去，对无？总是你若伫人生最后的时阵，你唔知影要转去对，哇，这是真严重。那你嘛爱来找啥？嘛爱来找牧师，因为你爱甲牧师算账，讲为什么你无甲我讲清楚？是，所以愿上帝帮咱，互咱会当体会了解。所以伫人生终极的5万，对你来讲是啥物？这就是你我人生的课题。人生生命终极的5万是啥物？绝对毋是讲我要食一个顶级的牛排，绝对嘛毋是讲我会当开一台好车，绝对嘛毋是讲我会当换一间新厝，毋知偌好，绝对毋是，绝对毋是，因为这个拢是俗世的，拢是有限的，拢是短暂的。若是安尼，就亲像咱留学法国的音乐家，38岁，对人来看是真可惜。总之是信仰内面，阮得到安慰的是，感谢主，因为伊转去到伊所5万的祖家，19年伊伫世界在流浪，好不容易会当转来到伫厝里，台湾家己4大人的厝，总是更较重要的，就是上帝予伊结束这个人生38年了后，伊真清楚伊转去对。伊真清楚，无人想会到拜5暗10点，伊阁看荷兰的金玉牧师，咱的青年，阁通电话40分钟，总是上帝，予伊伫困的中间就接伊转去，无人想会到，所以对阮来讲是足错，足真讶、错愕的一件代志，总是心最后会平静。潘牧师甲我讲，周牧师，你今仔有法度讲道吗？昨暗甲我讲，你有法度讲道吗？无，你位老师最后搁有一只咧，紧诶，甲老师斗3工一个吼。我讲会啦，我一定会当赢过，会当赢过。因为我想过去伊英国诶所在，伊诶 grand 诶电钢琴，搁我甲修理诶呢。
你看这款的过程，到即马搁在历历在目，总是无想到，伊已经搬厝啊，已经搬厝啊，搬等去到天父的怀抱。所以还是姊妹，我嘛唔知影今仔日最后会讲到这，也拄好有这件代志，总是对你我来讲是每一时刻，咱拢爱好好思考，愿上帝帮助咱。这个课题唔是60岁、70岁、80岁以上较爱思考的，唔是，绝对是唔是。在座的你我每一个，拢爱好好来思考。我第一个接到这个消息，就搁甲我扭转去过去，足艰苦的一个过程。咱会长了对吧？好，我相信咱拢知影，是，总是这的，会当继续互咱行落去。那是因为咱有永远的盼望，咱深知影。换一间房间，就是等于到白遐，那有要紧？那是荣耀灿烂的，是你我将来会当去见面的所在。吼、我的老爸老母即马搁较有朋友伫遐泡茶啊，因为这就是信仰内面，咱所相信的一件代志。所以，愿上帝帮咱。这个答案吼，你唔免互我，唔免教会哦，你爱家己讲，你爱回复上帝讲，伫你的生命终极的愿望是啥物？通互上帝知影，为着你备办。阿门。愿上帝帮助咱吼。OK， 这时阵咱来读今仔日的经文来。操练身躯有担保利益，毋过敬虔对逐项拢有利益。因为有现今甲将来活命的应允。提摩太前书4章8节，搁一摆来。操练身躯有担保利益，毋过敬虔对逐项拢有利益。因为有现今甲将来活命愿望应允。提摩太前书4章8节，是上帝帮助咱，互咱会当更较清楚敬虔的生活。通得到上帝的欢喜，这时阵咱起立来吟这条的诗歌。
拢是恩惠，主的恩惠。以前地土地就是中大的我，细汉的时阵直到现在，我放弃的生命，期待的梦想。理所当然的，拢是恩惠。我会当真做，我会当真做上帝宝贵儿女，来甲主宝座前敬拜阿罗伊。我会传扬耶稣福音的祝福。理所当然的，拢是恩惠，一切拢是恩惠，恩惠，恩惠，无限的恩惠，生命中所有一切拢是理所当然的，一切拢是恩惠。人生终极的毋忘这件代志，是毋是你好好来甲上帝，甲伊回复一个，互伊知影你需要的是啥物，好无？咱开声来祈祷，为着咱家己伫生命中，你了做上有价值的、上要紧的，求上帝帮助你，开启你的目睭，看见人生的奥妙伫耶稣基督内面。咱开声来祈祷，哈利路亚。主，阮多谢你透过耶稣基督指明阮人生的道路，因为伊甲阮讲，伊就是活命真理道路，互阮会当较清楚，互阮照着真理来行，就有亮光。
有呢对你得到活命，阮就有气力向前来跑走。也多谢你，互阮会当有所归属，因为阮知阮对你来，嘛要等于到你遐。阮诚做基督徒的，日日活着圣洁的生活，望迄个荣耀的日子会来临，就是你过来的日子，就是甲你相见面的日子。到时阵就会当清清楚楚、明明白白。多谢你将这个有信仰的价值观放伫阮兄弟姊妹的身上，也互阮活伫阮生活的每一时刻。多谢你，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兄弟姊妹，请坐。奉献是回应上帝的听，甲信心的行动。请咱用感恩的心、敬虔的态度来奉献。开始奉献。请起立。分享，请安娜传道。各位兄弟姐妹，大家平安。感谢主，互咱今仔日有非常好的领受，阿们吗？阿们。好，好，咱即碟要做伙来共读咱今仔日的经文，咱做伙来念昂圣的字来请。通过咱的救主耶稣基督，上帝有将圣神丰丰富富甲咱灌压。提多书第3章第60节，咱过来一解请。咱的救主耶稣基督，上帝有将圣神丰丰富富互咱灌压。提多书第3章第60节，阿们。伫昨青少年牧区，阮举行一个毕业生的派对，参加的人总共有55位，阮有5个新朋友伫阮的中间，
非常的趣味，透过一寡的游戏，会当互阮遮的青少年搁较感情搁较好。甲每一个拢搁较滚活，所以我嘛感谢主，互咱遮的新朋友，伊嘛有真好的回馈，伊嘛讲除了佚佗足好佚佗的嘛，足趣味的点心嘛足好食的，伊嘛讲阮所有的青少年的即款的喜乐的感觉甲热情，是因非常期待的所在，所以咱感谢主吼。好，过来第18届领袖培育学校第2场的礼拜中间要来颁发即个毕业证书，咱嘛恭喜这15名的兄弟会当完成即个课程，咱嘛继续为遮的兄弟姊妹来祈祷，互因未来的当工的服侍中间会当搁较有智慧嘛，上帝嘛互因充满快乐，阿免。领袖培育学校分享餐会，伫今仔日主日了后，请咱的学员甲咱的同工准时来出席伫4楼副堂的所在来举行。即礼拜是咱幸福启发小组的第10周，所以咱会当看到遮的相片，咱的每一个小组拢非常的喜乐。大概看到遮个相片，就是看到每一个人的面拢非常的水吼，因为伊的笑容拢有够水。无论是物件好食，咱讨论的题目嘛真有意义，所以嘛，互遮个新朋友会当搁较来认捌因家己的性命，上帝是安怎用上帝的眼光来看因，因就会当搁较认捌因家己性命的价值伫底。好。过来是咱中集会，原本是后礼拜，咱调整到即个7月12号的时间，迄一天嘛，请咱的小组长来练习参加，因为伫迄一天要有一个启发分享的时间，所以咱请咱的同工来注意即个时间。好，过来是咱8月29号拜六有一个职场布道好机会，是一个餐会。咱若有咱遮的兄弟姊妹，你若有感觉，你有即个感动，会当伫公司做工课的所在、工作的所在，有即个感动，想要来传福音，咱就会当来参加即个餐会。透过黄国伦弟兄伊的分享，嘛会当帮助咱搁较有计划，搁较有策划，搁较有智慧的来策划即个职场的布道。好，过来咱的联合诗班要为咱嘉佑甲怡慧因的婚礼来献诗的练习，伫后礼拜拜六，后礼拜拜六是咱最后一届的练习，所以请咱的兄弟姊妹会当做伙来参与伫即个献诗的中间，嘛会当祝福即对的新人。好，咱嘛恭喜咱的嘉佑甲咱的怡慧因举行结婚典礼，伫7月4号。拜六的透早9点半，就伫咱的教会遮要来举行，所以兄弟姊妹会当做伙来参与，来祝福嘛，来恭喜因。好，咱嘛要来恭喜咱的过去是咱的青年，就是咱的君玉牧师，伊顶礼拜伫荷兰的河流教会来奉牧，所以咱嘛继续为着君玉牧师伊未来的服侍来祈祷，嘛为着伊的家庭、伊的2个囡仔，佮有伊第3胎嘛已经怀孕，所以嘛为求上帝来祝福伫因的家庭的中间。牧区的消息，咱后礼拜拜日是咱儿童牧区小学6年级生的升班日，所以咱即届今年有5位的升班，会将来要升到咱的青少年牧区，有5位的学生，那么继续为着因来祈祷，愿上帝嘛帮助因，互因伫进入青少年的阶段，因会当坚持因的信仰，嘛会当继续搁较靠步上帝的话，阿免。好，过来是咱牧区出游的活动的介绍。咱少年牧区伫后礼拜拜六透早，因要去到宜兰来佚佗。即礼拜过来的拜六。好，个协会的消息是咱的协会要召开咱理监事的会议，伫今仔日主日了后，伫希望教室来召开。个有就是咱拄啊牧师伫讲道的中间有讲到吼，就是咱的小鱼姊妹伊望主恩调是伫昨昏透早的时阵，所以咱嘛继续来为着即个家属来祈祷。好，咱相关的资料会当来看咱的网站。好，即碟咱做伙起立，咱们做伙用即首诗歌来彼此祝福。你出来并就鼓励，平安。
牧师来替咱祝祷。但愿天父上帝无限的疼痛，耶稣基督的救恩的完全伫你的家，并且圣神的引带带领，互咱一尽得到上帝的疼甲保护，对这事到永世代无尽。阿门。阿门。阿门。兄弟姊妹，大家平安。平安。大家请坐，咱后礼拜拜日，礼拜日搁再见。请坐。我不再害怕战斗，因我心靠你，我信心建立，因我高举你，胜利曙光在前方，我向前迈进，城墙要倒塌，我夺回应许之地在。